注意看，这辆地狱猫版本的道奇充电器因为涉嫌酒驾被阿 Sir 拦了下来。现在阿 Sir 下车，准备调查一下老哥的身份信息。按照惯例，先摸一下车屁股，再来到副驾敲一下车窗。但是眼看阿 Sir 已经上当，老哥一脚油门直接起飞。眼看老哥不讲武德，阿 Sir 连忙发动自己的道奇充电器。警灯一开，悠哉悠哉，赶快去拿纸，蹲下就开始。欢迎收看《最后的自由》，讲美国老哥最后的自由。现在，美国佐治亚州福塞斯县的阿 Sir 开始追捕一辆道奇地狱猫，但仅仅只是起步晚了5秒钟，这位阿 Sir 就连老哥的尾灯都没见着。眼看自己完全不是对手，阿 Sir 连忙呼叫前方的队友。本来不抱希望，队友却表示自己成功跟上。此时前方经过路口，老哥正在不断的减速，看样子对这里的地形似乎不太熟。借着老哥在路口的迷之操作，阿 Sir 好不容易追了上来，但再次来到直线时，老哥一脚油门就成功的拉开了距离。看着老哥离谱的加速，一旁的阿 Sir 又一次陷入了沉思。明明都叫道奇充电器，但是多了个地狱猫的后缀，简直就像是2台车。但是好在视频车这位阿 Sir 居然能勉强跟上老哥，趁着前方弯道，阿 Sir 再次缩短了距离。但是才刚刚出弯，老哥一脚底板油，这速度完全不讲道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位老哥是什么样的战力。好家伙，道奇战马地狱猫配上4星大佬，难怪这位老哥这么能跑。现在上了高速，老哥在镜头里面变得越来越小，眼看即将要跟丢，阿 Sir 正在苦恼。好巧不巧，前方有位队友表示自己会将破胎器准备好。好，这样一来，老哥想要消星，现在还言之尚早。这下前后夹击，看老哥还能往哪里跑。此时一位队友已经在前方开始做准备工作，老哥的车速很快，留给阿 Sir 的时间不多。刚刚从后备箱拿出来的工具并不能直接使用，现在他正在快速的整理这条破胎器。眼看老哥的车灯越来越近，阿 Sir 立刻将手中的破胎器给甩了出去，而不到1秒钟，老哥就压了个结结实实。该说不说，这2位阿 Sir 的支援简直不要太及时，但翻晚1秒钟，这个破胎器就扎不中老哥。现在再看这辆地狱猫，虽然时速依旧高达180，但这已经是阿 Sir 可以掌控的速度。眼看老哥已经没有了一开始嚣张的样子，阿 Sir 知道轮到自己发力了，于是一脚油门加速，开始靠近老哥寻找机会。眼看身后的氛围灯越来越近，不知道破了多少条胎的老哥知道自己无力回天。经过内心的一顿挣扎，老哥终于决定减速。看着刚才桀骜不驯的老哥变得如此乖巧，阿 Sir 并没有选择趁人之危，而是任由老哥平稳的靠边停车。殊不知这一下也让自己逃过了一劫。停车之后，阿 Sir 第一时间掏出小手枪，奔着老哥的车就去了。而这位老哥也十分乖巧的趴在地上配合，阿 Sir 连忙过去给他戴上手铐。所有的一切都进行得十分顺利。不到一会儿，身后的队友们纷纷赶来支援。而就当一切尘埃落定之后，队友突然发现老哥的座位上居然有一把格洛克手枪，而且连里面的子弹都已经上膛，这让阿 Sir 感到一阵后怕。如果自己再激进一点，结局是什么样还不好说。最后，这位老哥被指控鲁莽驾驶、逃离警察、酒后驾驶、超速、使用吊销的加重驾驶，以及多种不按道路指示行驶等多样罪名。好了，随着老哥失去了自己最后的自由，本期的节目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关于本期的内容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，可以在评论区和大家讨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最后的自由，我们有缘再会。